粉碎机换一下爪子。先来看一下这个门，重点是这个铰链。一个年龄可能比我都大的机器，全身都是铸铁的零件，很沉很沉。里面这些圆柱形的齿还有梯形的爪都打得变形了，上的铸铁的齿盘也打碎了，这个已经拆下去，整体都要换掉。固定的螺丝都在后面，需要用拉马把这个圆盘子拿下来。然后拉马自带的那个爪子是比较厚的，没法塞进去，所以我临时找了3根铁丝，卡在勾在上面，然后把这个圆盘拿下来。拿的时候也不是太费劲儿，因为它这个机器最近每天都在使用，并且是加着水在用，可能有一点润滑的作用吧。包括那些螺丝也没有锈死。这个又是圆盘的后面，可以看到这些固定螺丝。圆柱形的齿呢，用的是14个螺帽，梯形的爪呢，用的是14个螺帽。后面说一下它是什么原因造成它这些东西打烂的。它每次使用完这个粉碎机，就要把那个筛网拿下来清洗，清洗过之后呢，这个门就不关，然后晾一晚上。然后今天中午呢，在用的时候，它这个门上面的手柄没有拧紧。这么重的一个门是用一个铰链固定的，然后上面的手柄拧不紧，门的整体都会下坠。下坠的话，机器在转起来的时候就有摩擦产生异响。接下来大爷的第一步操作是对的，他赶紧就把电源给关掉了。关掉电源的第2步他就操作错了，他没有等机器完全的停转，就又着急的打开门，一打门造成那个下坠更严重了。机器还在转动，就把里面东西都打坏了。这东西我以前也没弄过，然后装好之后，我也刚开始没拧紧门，然后关住手动盘车的时候，它就会发生异响。然后我来回拆下来好几次都调整，还是不行。最后把门拧紧，异响消失了，才知道是这个原因造成它今天损失的。手动盘车过后又打开检查了一下，没有问题，就可以通电试机了。最后呢，机器就可以正常的使用了。大家在弄这些血管机器的时候，一定要等它完全停机。